这是男人喉咙的好朋友——百草梨膏糖。老一辈的人都知道，季节变换干燥的时候，像这种梨膏糖可以备着。它是选用多汁的新鲜雪梨，再搭配优质胖大海、罗汉果、薄荷、甘草等多种优质食材，老师傅古法手工熬制而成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硫胺素，一进口满满的薄荷清凉和梨的果香，营养又健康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吃着都特别好。趁有活动赶紧多囤一些吧。